拿个东西回个血，哦，拜伦直接丢大我就死了。Oh no！ 哦、oh, oh, ， no. 没问题，哇，倒战啊，不可以，不行不行，不要门过去先。Oh, 来了来了、oh, 来了来了，我丢个大招，哇、oh, oh, ，上一个，哇，喊上奥义之术，倒战啊倒战啊，你们两个鬼。嘿、hey, ，兄弟，我是空无发，我是一子，我是布莱恩啊。今天玩什么？今天玩极限淘汰赛。没错，来到这样金碧峡谷的地图啊。嗯，这样地图呢，左右两旁啊，就有条长长的草的嘛、嗯。所以在这里呢，我就觉得选择这个哥罗姆出来啊，探下草中就准没错了。没错，依然是守望塔强势的时候来的。没错了，既然有了守望塔，不过我觉得那个视野还是不够，所以我再来一个塔啦，嘿呀，帮你开完全场的视野给你们啊，所以整场我们都能看到完这样子啦。嘿呀，这样子就万无一失了。在这个时候呢，我再来一个里昂，放一个 lollipop 给大家隐身，这样我们看到他们，他们看不到我们，这样子就厉害了啦。有 planning 啊？没错了，计划就是如此的完美啊！我们现在就看他到底行不行吧。那我们马上开始吧。Let's go。来了飞对面，哎呦，有莫迪斯啊，这个我好怕怕。是提提呀、啊。来，我这边先打上去。可以了。莫迪斯看到我，他也是讲我好怕怕。OK， 辣椒在旁边。哎呀，莫迪也在。Oh no， 莫迪在这里，我怕莫迪斯了。辣椒已经去到中间了，他去到右边了，小心右边啊。来子，哎呦，想再仔细喊上他了，结果一直自己被喊上掉了。哎呦， oh, no. 这样子不可以啦。没错了，非常可怜的一子。没错了，怎么办啊？我队友要帮我，要报位报仇了，过去喊上他们了。没有，我们从来都不喊上人家的。对对对，你的队友不是用这一招啊！啊，你快点过去，现在点罢了，一直喊上他。哎，库饭，你快点嘞，不然喊上这他那个。莫迪在后面啦、啊！啊，你看没有？莫迪啊！可以的，这个不能啊！不然你看，只看到女生嘛。快点哦！哦，踩一下，一直啦，一直在那边跟我讲喊上的故事，弄到我刚刚分心啊，打不死啊！本来可以赢的吗？喊上不是故事来的，喊上是一直的自传。来了什么故事？哦、oh, ，OK OK OK， 喊上转啊，原来有这种东西的。嗯，好特别的一个经验。有的吗？喂，痛啊！给、okay, 我去，一定有的吗？这种故事，哎，不在家了。哎，他在下面，我约他会回家了。他往我们家走了。哎，原来如此。啊、你走去死路好啦。对啦，古发要丢爆你了啦。啊，古发出去喊上他了啊。嘿喂，这辣椒才给喊上啦、啊，一直你喊上那个莫提斯啊。过去啊，莫提斯就可以啊，一直 enjoy。哎，三个在 you， 来来来来 ，OK， 我手不够。哎，来了来，可以了。没玩眼睛用完了，轻一点，轻一点。大招，我用完配件了。OK， 走，我大招下先。可以。哎呀，扎死一只。剩你一个莫提斯啊。莫提啊，交给一只喊上他了，交给一只喊上他了。快点。来来来来。伸出你喊上之手吧，一只。啊，看我过来看戏啊，看谁主要喊上他吧，这一次。哎，我也是在看戏的，我也是在看戏的。我是在看戏啊。啊。加油啊。啊，加油啊。差点输给他了、啊，喂喂喂喂喂，加油啊！很忙嘛，我、啊、我懂，快点！来了喂，英烈人在家那，你有飞机流吗？现在的飞机流不够油了，整天飞不起。哎呦，是现在流行是一直的好色流。哎，真的是哦。我不知道什么流，好色流厉害流什么？哇，真的是飞机流啊！两个人都在家的嘞，动都不动啊！有，他刚有给他飞机流的，他在家慢慢的叠血量，对，两个加在一起叠啊啊，剩一个老鹰在前面，我看你怎么顶，多血飞机流，嗨，就没错了，再见了，再见了，等我看到那个人跑掉了，来，那狗交给你 ，OK， 可以，剩下一只。对了，我骗了他一下攻击了。加血是吗？啊，加血是吗？加血是吗？是能量是吗？再见了你。啊，慢慢交给空无法打你就死啊！再见。可以。啊，好了，现在交给一只了，一只要打对面的好色狗。没有啊，我不要啊，我不打。
用这个好色流，直接在家挂机啊！这个一直这个不行啊！我觉得整个我不打，没有体育精神，每天挂机，哇，三个一起站着，大招下去，哇，这个痛死你们哦！哦，差点收完哦！哎，怎么我死掉了哦？快去帮忙哦，一直啊！那、哦、狗在这边看戏啊，啊，蛮好看的。嘿嘿嘿看你头啊，上去帮忙打架哎！啊，等下给人打死的时候，就兄弟们在看戏啊，看一直搞笑的戏。哎，我不在他后面啦。你在后面的哇？我在后面打人家啦，你要我先？每次去偷袭啊！哎呀，跑去后面打这个一直。我打又不是，不打又不是。每次不帮忙，只是在搞事情，阴森一啊！没有，我要看戏。刚才老夫也要看戏吗？我也要看。OK。啊，原来是这样，但是。那个你跟老麦的是爱情戏，这个我觉得没有这样好看。你们的是冒险戏还是动作戏？你上去打他啊，拉他过来，就是这样。哦，再见。还要被炸死？喂，我的朋友在搞事情哎。你看这个椅子，不能啊，举报好一下先。是啊，这样子都会被炸死，根本就是假的。举报他，好色不用紧啊，还好吃懒做。做梦不可能啊，刚才。哎，刚才他们2000水罢了哎，2000水你跟他硬扛吗？哎呦，又好色又好吃懒做，哎呦，对呀，我直接杀掉他，哦，他跑跑就跑，再见了兄弟，太爽。哎呀，莫迪斯啊，这个我不想打，他一直在欠我就惨了，一直救我。嘿嘿，滚！一直挥动就好了，你还想他救你？对，这个好色又好吃懒做的一直。没错，他的热枪连动都没有什么动的 啊，他有动我们就要感谢他了。原来是这样，哦，动都不想动啊。没错了，他们全部回去了是吧？哦，包好，弹射去我们的家，不要管。咻，哎这啊，跟掉死了 ！Oh no， 剩八血的莫提斯，猜一下。快点追上他！我在打这啊，，是、yes, 这、nice. 个弹射。Hello， 弹射在我们的家，左下。要不要来 fight 躲一波？哎呦，他弹你的弟弟哦！哎呦，他难弹哦，我穿过那缝了。哎呦，厉害，可能。对了，他那一瞬间啊，他一打我就刚好在那个墙壁那位置，呜、哦，刚好可以闪过。哎，还没有看到莫提啊、哦？开完草了哦，这一把，然后红色兄弟来找我喽。哇，你家应该是很多次的。他整天找你，是吧？好，是啊，最喜欢去你家，没有什么来别人家了。莫提残 ，OK， 弹射死，可以搞蛇弹射线吗？可以，剩下一只莫提在后面。Oh yes， 耶、yeah ，莫提你在哪里？看一下啊，啊，嘿嘿 ，OK， 找到了，躲起来呀、啊，怕不怕？突然间被发现了 啊, 啊，喂，不要切。哎，看到他守望塔，好绝望啊！你不是好绝望吗？没有啊，我一看到他那一刻，我觉得我已经赚了了。嗯，有道理。你看，讲过不能打他，不过不能打的，不能有大招。我们立这 flag 先，等下真的出事了就笑死人了。可以啊，可以打架，应该可以了，你一定可以赢啊。嗯，他一直在等我，没有攻击。哦，但是我只打第三下啊。哦。出事了，你看。理由、没有理由的吧？嗯，老布不可以了。哎呦，还被打死了。那你可能果然是有你的作风啊。哎呀，果然是老布啊。老布不发威，你当他是露露啊？还真的是露露。喂，一直这样不行啊、哦！你看，莫提斯又成功逃脱了。哇，里面突然冲出一个人。哎呦，没错了，可以上掉一支先。现在就是弹射的问题了。弹射有大招啊？弹射来大。OK， 我骗出来了。等下，我觉得我们不要进去先，然后莫提斯先出来。不要，我现在要把这个窘境留给库发试一次。你现在打中这个弹射，哎呀，打不中。他跑多么的快啊！打死这个弹射。弹射，你过来试一试。啊，留一个给他试下看。快！喂！不够打。哎了喂，哎呦，牙出现了，哎呦，逆风高飞哇哦，
突然来一场逆风高飞，让我不知所措，有 no？ 我们像吃菜那样，全部在那边，全部在旁边。OK， 我就干掉一个。别卡，别卡就好了。可以啊，你看，我都讲像吃菜这样的吧，一直对每个老伯伯要去喊上他。可以。啊，这么老伯伯就要交给我呢？跟老麦一样啊，有胡子就交给你了吗？对。哎，有胡子你也叫爸爸了是吗？有废物没有？有胡子你就叫亲爱的，不同。原来如此。赶紧打掉他，可以，太可怕了，一直可以啊，你看一直看到有胡子的目标啊，特别厉害的，你知道吗？有道理。来来来来，我给他一个意外之喜，开个眼睛看看先。可以，三个人走一间。来呀、啊、来呀、啊、来呀、啊！哎，真的三个走在一起哦，他们。嗯，对啊，有一个残了。那个既然有大招。今天有大了啊！对，啊不小心。OK， 我躲回家。我摔一个大招，我差不多有，我差不多有大招。还是三个在右边。对，既然带这个大招下来，我炸掉了那排草丛先。OK， 他们残了，他们丢大招了。对，所以他们又没有残了，要小心一点。封路啊！一直又可以去喊上他了。没错。喂，我弟妈，我弟妈，我弟妈。一直你大招有多少？你还欠多少大招？我还欠三下，要打中的话就刚刚好，三张牌都打中。OK。哇靠，他这样子都行哎。可以啊。丢，残血呀呀。丢，我又他又锁，他锁到完全没有机会左右摸到他。锁，慢慢锁，他就只有三个配件。我们就一直在那边闪着攻击先啊！我不能了，有毒来了，我要死了！我也要死了！先干一个雅雅，再摆一个拜伦，给，我回，哪个东西回过去？哦，拜伦直接丢大我就死了！哦 ，no！ 哦，没问题！哇，倒战了，不可以，不行！哎呀，还欠一下，欠一张牌我就有到了，一直欠一张牌就秀了最终奥义喊上指数啊！直接喊上牌不？不行啊，他们倒炸我们。没错了，他明明输了给我一局的，他还觉得自己很厉害，没错，我有到他了。等下我就送个牌坊给他，自知之明。倒战是吗？不行啦，你们准备找个机会过去输他们了这一次。OK， 以为逆风高飞可以打败一直的喊上奥义指数吗 ？No。啊再见了啦！来算看，那只鸭，可以，让我一个血，So weak, my friend， 哎呦，你们两个 so weak， 小心啊！可以，那个有的啦，对，剑有的啦，我才怕你知道吗？来，剑还好吧，剑有的啦，逼俺们过去先，来了，我丢个大招，哇吼，上一个，哇，喊上。指数倒战啊！你们两个鬼！咦，完了吧？完了喽！你还想要看呢、啊？对啊，我还想要再看啊！要怎么做呢？这样就要订阅我们黑兄弟的频道了。我们黑兄弟的频道呢，将会在每逢135晚上7点上传新的影片。那我们就下部影片再见，拜拜。